每一天牧师跟你做会祈祷。今天是5月23日，亚利米书29:13这样说，你们找求我，若专心找求我，就要找见。咱三个来祈祷，互阮通找到的天父，阮感谢你。主啊，你是创造宇宙万面，天地穹苍拢是你所有的，总是你无看阮做美色，你依然欢喜拣选阮，予阮来吃做你的百姓，吃做你的儿女，阮要感谢你无煞。主啊，阮坐坐时在世间的万面中间，要找找答案，找求福气和活命，总是我不记得爱来找求你，直到我多走很多冤枉的路，求你赦免我的无知，也搁一遍恳求你帮助我，互我会晓专心来找求你，因为你讲，我若找求你，你就会互我找到。愿主帮助我一世人专心找求你，祈祷恳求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